呱呱也要蹭一下 Michael 传奇的电影热度，也特别选择了有 Dolby Cinema 设备的位在台北大池的美丽华影城，它同时也拥有 MS 设备的影院哦。我来啊，搭上电梯。上了4楼，出了电梯门口，穿过中庭，准备上5楼的售票口。这个中庭真是明亮宽敞。到了，终于到了售票口。Dolby Cinema 的意思是杜比实验室目前最顶级的电影放映系统，双雷射的投影技术与杜比全景声、沉浸式音效。为观众提供极致逼真、身临其境的观影效果。终于进场了，走进来超有气氛了，好庞大的放映设备。影片开始了，至于有多精彩，请大家务必到戏院观赏哦。好了，介绍到此，请订阅、分享我，并帮我按个赞，感谢您。